啊，哎呀，扶一下我老人家，拉一下我，拉一下我老人家，拉一下我，3天没吃饭了，哎呀，你把球给我移了干嘛3天没吃饭了，哎呀，哎呀，老人家扶一下我，扶一下我，给我几块钱买包子吃，买包子吃，哎呀，肚子饿了，起不来了，扶一下我好不好？老人家扶一下我好不好？扶一下我，回去吃，3天没吃饭了，3天没吃饭了，哎呀，老人家扶一下我，哎呀，谢谢你啊，哎呀，哎呀，谢谢你啊，是肚子饿了，肚子饿呀，肚子饿了，那这个给我包吃，我要买吃米粉，吃啊，要3块钱，3块钱没有零钱，有，我要不出饭，我要不出，谢谢你，后面是老婆，她不同意啊，同意的，同意啊，不同意我就还给你了，这不要的，不要紧了，这个是吃的还是种的？种的，这个芋头能吃吗？能吃的，能吃，拿一个吃好不好？拿一个，拿一个吃，哪个不可以了？哪个拿了，给我钱给上了就不要了，给个不要给了，给我钱给你了，你下次我关着才好嘛。哪个去了吧？哪个去啊？你拿个的吧。拿一个，有袋子吗？有袋子没有？哎呀，这个大叔人很好啊，你怎么这么好哎？这个能种吗？种的。我拿一个种好不好？种的吧。拿一个种，我拿一个种，谢谢了啊，我走了，这，瓶子给你好不好？瓶子不要，不要，好了，今天结交的那位友人大叔真的人很好啊，他老婆那么阻止他，让他不要给钱，他又给了我多给我1块，然后那个芋头也给我了，我们拿块肉去感谢一下他包个红包，走。这个是你自己种的？自己种的。您多大年纪了？70多了。70多了。你怎么那么好心地，那么善良大方呢？刚才你老婆说不要给，你还是给我了。对的，看着可怜啊。看了我可怜。可怜啊。你真的好啊！今天我刚才在那边碰到个老板，他说要种这个菜，你把它卖给我，他给我钱了。可以啊，你数一下看多少？我全部要了。今天买菜没有？没有买菜了。没有买菜啊？那我这个菜送给你了。谢谢你啊。那边那个老板送的。谢谢。来，拿个袋子装起来。来，看一下给钱这里的话27块，加那里3、7、21块，48块钱，对不对？给钱给你看一下有没有钱没有钱怎么办啊？没钱拿去算了。拿去算了，好大方下次不来给我了。下次来给你我怕下次不来了就麻烦了。2块。我2块不要不了，不补了。你刚才都给了我2块啊。老婆呢？老婆在哪里买货？在那里买货。这样子的。大叔，你今天人很好刚才你给我2块钱。算了吧。要，现在有钱了。这里还有200块钱，是刚才那个老板给我的。谢谢。这个没关系的，
他说要我去他那里打工啊，我等一下去他那里做事。我们年轻人，我还年轻，收着啊，哎，买点东西啊，好人有好报，是不是？哎，大叔，你说是不是好人有好报？啊，谢谢你啊！刚才我倒在这里，你不怕我？不怕？哎，救人，好，为你的善良点赞啊！哎，大叔，你看啊，我还会变魔术的，噔噔噔噔噔，你看，假的，哎，我是出来结交有缘人，看在我困难的时候有没有人愿意帮助我，哎，啊，不是啊，那早点回去好不好？这样子啊，这个菜我们送掉好不好？有没有人要的？啊，送给他们一把要的。日头在这里。大叔，大哥，下次在路上碰到我这样子的，你会不会帮啊？帮不帮？帮是吧？啊，他要买包子，你买2个包子给他吃好不好？可以吧？可以吧？可以啊。啊，下次看到别人要买包子吃，买2个包子给他啊。啊，哎，好了，握个手。好，老人家，祝你健康长寿啊，家庭幸福。哦，我走了。说苦的朋友，年老的时候，他却不留。好吃吗？好不好吃？5块钱一碗。下次给钱好不好？下次把这个瓶子卖了给钱。可以。啊。我也把这拿着送的。不能吃了啊，没有了，那个不能吃了。不能吃啊？哦，没有了。没有了。哦，我肚子饿啊，3年没吃东西了。回到哪里去买呀？没得钱，哪里去买呀？没得钱，我没得钱。哪里去买？我帮你拿钱。你帮我拿钱？哦，哪个去？你自己鞋子你都烂了，你跟我买。哎呀，吃了这花没花多少钱？不要花多少钱？真的假的？真的。真的。哦，拿去哪里有？哦，可卖吧。哦。你卖给我吃。哦，卖面的。哎。哦，在哪里？哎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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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哦，哪里有的吃啊？大叔，您多大年纪了？我70多了。你有年纪没有？年纪有没有？年纪啊，年纪还有要吃米粉，米粉有啊，米粉。可以，米粉可以。我今天遇到贵人了。你坐哪里啊？大叔家里几个人吃饭啊？8人一个。一个人？8人一个。100人一个。哦，100人一个。那么多人？哦。你今天来这里干事啊？买东西还是卖东西？买呀，买点小菜喂给自己吃啊。哦。买点喂给你吃啊。买点小菜。哦。哦。自己种菜没有？没有，我年纪大了不种了。年纪大不种了。国家1个月有多少钱给你？800。800。那你1个月花不完哦。花不完。啊。花不完。那你给谁花呀？给谁花？自己花了。自己花。你谈女朋友没有？没有。没有。谈不到。哦，年纪大了不行了，谈不到了。你这鞋子烂了，怎么不舍不得给他换一双呢？舍不得，就穿戴就对了。穿着就可以了。哦，要穿上好了呢。哦。
选好了花销的。哦，你那么多钱也用不完呀？用不完了，选好了花销了。你是一直没有娶老婆吗？没有。哦，讨不到的那个讨。那你年轻的时候为什么？年轻的马上讲的，嘴巴不会讲的。我看你挺会说的。啊，是啊，你看你人这么好。你看最会讲，我不会最会讲的。我这女的怕嘞，怕意思的，怕她讲怕。哦，就是看到女孩子你害羞。有点怕。哦，有点怕。又怕打骂人了嘞。哦，又所以到不到了。吃了这个胆子小的亏啊。嗯。就是如果现在年轻人娶老婆，是不是要胆子大一点？哦。对呀。不能胆子小哦。哦，是啊，今天真的是肚子太饿了，谢谢你啊。谢谢。哎呀，遇到贵人了，今天真的是这个大叔，看到我在那里捡那个粉吃，他说买一碗粉给我吃，又花了你5块钱了。5块了，5块了。啊，走了啊。好，谢谢你啊，大叔，握个手可以吗？好，谢谢了啊。我看他自己啊，也是应该是国家颁布他的，然后人这么好啊，5块钱买了个粉给我吃，然后我们去感谢一下他，走得不远，我们追上他，那再给个红包。今天啊，奇了个怪了，那个刚才那个大叔人都不见了，找不到人，我们去他家里找他，等一下我们打听一下他是哪个村。大叔。跟您问一下，这个人你认识吗？这个人你认得他吗？住在哪里啊？在底下。哦。这个人你认识吗？这个。不可以。嗯，住在哪里啊？你找他做什么？哦，我送点东西给他，接你进去是不是？啊。他是不是无保护啊？是。哦，这里进去啊？嗯。我进去看一下。我找你呀。啊，收东西呀。你认得我吗？认得。啊？我认得你，想过见过。啊？我搞成那么黑，你也看得出来啊？哎，你怎么找到我家的？怎么找到你家？啊？我不就一路问过来的嘛。你说旧宅嘛。我告诉我的名字啊，你怎么知道？我问嘛，问说有没有一个这样子的人嘛？他们说可能是你嘛。哎，你我来以后要你这样子。不好意思的。来，这是纸，从这个下面撕开。啊，个纸，哎，卫生纸，对。要这样子抽的。挂在墙上啊。谢谢你。哎，不谢。啊，把你拿放这里。你住哪一边啊？就住这边。这边是做饭。哦，你看是这个样子。你家房子被烧了吗？以前烧了以后就盖不起了。这个房子全部是你的，后面那边不是我的，我就这边做。如果我说后面都是你的话，可以建个好房子。不是我的。你们进来坐里啊。你就在这里煮饭。一个人。一个人，这怎么办？哎，不出来了。算了。要。不来了，算了。感谢你啊，你先找我算了。是。哎，俺那要这想啊。不要太不客气了，不要太照顾他。这个是那个面条啊。那这都过来。来，这些是那个榨菜啊，配面条，煮面条是要放榨菜吃。谢谢啊。那几号嘞？那我们先过去了啊。谢谢啊。好，再见啊。好，再见。